那这个视频我们就来讲一讲日内瓦机场的无障碍设施服务，哇，真太牛了！他们有一个专门的办公室，里面有老幼病残，就是都在那块坐着申请服务。然后我去了之后，我就说我这个骨折了，要人帮我去拿我的东西，就是因为我有个小的一个登机包，但我也背不太动。我说能帮我吗？他说可以。然后他看了一下我的这个报告，他们就来了一个人，然后这个人呢就陪着我先去 check in 了我的飞机，因为我有一个滑雪板，然后他又帮我把滑雪板去那种特殊行李那边托运好了之后呢，他拿个轮椅过来说要推着我和我的那个小包就进去了。我说我还可以走，我就是拎不动这包，那个小姑娘就直接把我包背起来，我们就出发了。然后出发之后先经过了一个安检，这个安检甚至不是商务舱的快速通道，是机组通道，就根本没人。然后就真的是丝滑就安检了。然后安检完之后呢，他就带着我去了商务舱的这个休息室。如果你没有订商务舱的机票，可能就是登机口。我在那边休息了休息，吃吃喝喝，还去美食店逛了一圈，然后买了瓶酒，因为我真的还能走，同志们。12点多的飞机，然后11点钟的时候呢，就有一个小哥过来喊我的名字，就要开始帮助我了。然后他就把我的包一把拿起来，然后就带着我觉得应该是内部通道吧，就很快的就到了一个私人海关，就他甚至不是海关的快速通道，就是一个屋里面有一个海关坐着，然后不用排队，进去之后就是我看到我的护照，然后帮我盖了个章，等于我就出境了。然后我就看那个房间外面就是飞机坪，就等于是在登机口底下，就是在那个飞机的那个地面的那一层，那边坐着让我等一等。然后我就看我们那屋的海关过的人分两种，一种就是他们这种荧光马甲小助手需要帮助的人，还有就是那种穿西装打领带的人，带着那种老板或者是一家集合，我感觉是不是他们去坐私人飞机，我不知道，反正就是感觉很有钱有权的那种感觉，就是很快的就过去了。等了又差不多10分钟吧，应该是我们那个飞机上所有需要特殊照顾的人都到了。往外走有一个特殊的小货车或者小卡车在那边等着，那个小卡车就是可以让推轮椅直接上去，然后日就抬起来，就是一个车，然后这个司机就开着车直接就把我们送到了飞机旁边。这个车停到了飞机的右侧，大家一般不都左侧登机口直接就上飞机了吗？所以我还想为什么要停在飞机的右侧呀？就是我从来没有在这个角度看过这个飞机。我还挺困惑的，我想是不是一会儿我们要从飞机底下走过去，然后再上去。结果这个车升起来了，就是越来越高，然后飞机舱就打开了，我们就从这边进飞机了。这个体验真的是从来没有见过，就不是说你像头等舱、商务舱这种优先进入或者是一个单独通道，它是完全的一个私人的飞机口。我和剩下2个需要坐轮椅的，我们就从这个口上飞机了，好神奇的体验。然后上飞机之后，因为我是商务舱，所以就是吃饭，然后吃的还不错，吃完了就躺平就睡，醒了就吃。到北京之后，北京的无障碍助手也已经在登机口等着我了，真的联系的很好。甚至我觉得国内的这个沟通比日内瓦还要好一点，是日内瓦是我需要当时去申请的，国内的话是航空公司提前就已经帮我订好了。然后我出去了之后，这个小哥就拖着轮椅，我说我可以走，他说姐你还是坐着吧，我说那好吧，我就坐着这个轮椅，他就推着我去过海关，然后去拿行李，就还挺好的，就是一直陪着我。而且我有一个超规行李，所以我的行李是最后出的，然后这个小哥也一直陪着我，然后帮我拿行李，最后把我送到了我的车上，就是接机的车上，他才走，得有1个多钟头。我真的很感谢他，而且特别帅，就是这个小哥很帅。他现在在这个首都机场实习，我感觉他以后会成为一个非常优秀的空少。到家之后了，我就给我这个保险公司发了一个邮件，我说很感谢你们的帮助，然后也非常的及时，很满意。我以后还是会购买他们的保险的，但是希望以后再也不会真正的使用到了。那以上的话就是我这次受伤之后回国的经历。如果你不幸也在国外旅行的过程中受到了意外，你需要转运回国，那我觉得我这个视频可能会帮助到你，但是我当然希望你永远不会用到这个视频了。那就这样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